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印尼小丽。我是小东，我们睡醒了，现在去吃个饭，然后马上就要出发了。这次呢，打算去拍这个雅万高铁，对看看咱们中国人建的这个项目呢，到底做成什么样了。对，很多粉丝说让我们去拍吧，去拍吧。啊，对，所以现呢，在还在耶加达，那就给大家看看啊。在耶加达这边比较堵车，应该在路上会堵1、2个小时，因为现在是刚好上班的时间，现在是7点了，刚好上对，班的时间。所以我们现在先去吃点饭，去吃点饭就有力气了，然后就给大家去拍一下雅万高铁。好的，小东天天要吃大米饭，在我们印度尼西亚这边，主食是大米饭，简单吃一点吧。啊，这边有炒饭，这里是炒面，还有这里是炒饭。挺好的。今天早上我就吃点炒米饭吧，然后小东吃了炒米线，然后这点米饭有菜。看小东，直接进入印尼的习俗吃饭了啊，用勺子。这个豆角还很好吃。他没有找到筷子。这个是黄姜炒米饭，有鸡蛋，很好吃，很香。在我们印度尼西亚这边的炒米饭特别出名，很有名的。昨天呢，那个粉丝的司机呢休息了啊，今天他们这个粉丝呢给我们专门租了一个车，要带我们今天去玩一天。走，黑色的在那边。在印度尼西亚这里呢，它的摩托车还是比较多的，就是汽车，他们的这个方向盘呢都在右边。现在是上班的高峰期，很多车。小丽，我们来这个雅加达好几次了，都没有出去玩过。对，因为来这边我们又不是说玩那个时候什么，那都是回娘家，然后来这边你就住一晚上的酒店，然后明天就飞到坤甸了。对。但是由于现在怎么说呢，我们有拍雅万高铁了，是不是？然后很多人让我们拍，那我们就去拍吧。对。留在一天在耶加达这里，为了给大家看看雅万高铁在印度尼西亚。我们呢也不知道能不能进去啊。外面肯定是能拍的，看看到时候跟人家说一下能不能去体验一把。如果体验不了的话呢，那就等到这个月。这个月18号才开通。对，希望大家给我们视频点点赞啊！我们去那一趟不容易啊。对，多支持我们一下。对，要开车3个小时，应该要堵车，因为要堵车。一般首都这边堵车比较多，尤其是现在都是上班的点儿。对。我们这里的地方空气都比较好。现在是7点半了，8点了应该。这就是印度尼西亚首都雅加达这里。这里的市中心呢也有很多高楼大厦的，人家这边没事就下雨，特别干净。在我这儿的话，我估计鼻炎也就好了。在老家的话，老是得鼻炎。这边空气比较好，没有，就是污染的环境没有那么严重。等到了小丽老家这边呢，空气会更好，因为那边的话，几乎是没有工业工厂，所以说他们那儿全是纯天然的。对，这边就开始有楼了，高楼。我们这边的车比较多，都是这样。比较长的，比较大的、宽的那种，这样能坐很多人。这边的话 ，SUV 比较多，还有就是本田。对，日本车比较多，本田啦、丰田啦，很多。现在呢，正在排队上高速。这边车人多。雅加达这里是真堵车，等了半天了，上不了高速。堵得特别厉害，一点都不动啊！等了20分钟，终于上来高速来了。这就是人家那个
高速公路，我们还要继续行驶1个小时，应该能到达那里。我们在高速上又走了10分钟了，就是提不起速来，因为这里实在是太堵车了。从上高速到跑起来一共用了半个小时，这里实在是人太多了，车也太多了。这边是高层楼，不知道这边的房价贵不贵，听说是也很贵。毕竟是首都。这个就是高铁站，它这边被挡住不让看。对，这是雅安高铁站。对，那个上面还是很多人去修的，你看。我们呢已经来到了印度尼西亚这个雅加达的雅万高铁站，对，哈利姆车站啊，这是雅加达的首发车站。这个也是东南亚啊最快的高铁了，也是东南亚第1座高铁。中国和印度尼西亚合作的，现在呢一直在建设呢啊。还没好，是这个月18号就要开通了。对，好像是免费乘坐3个月，对吗？好像是对。如果有机会，看看我们也能不能体验一下，中国在印尼的高铁。对，可以啊。是那样的，是吧？啊，真的，现在好多人都在那边装修，我感觉也不少中国人在这边上班工作的吧？肯定是有的。他们都在铺设这个房顶呢。对，特别好，我感觉里面也是很壮观的，跟中国的会一样的。我们应该如果试乘的话，应该是去不了的。我看的这个情况的话，都被挡上了，是吧？肯定要在网上申请的。但是我们来的比较匆忙，所以说呢，估计是进不去的。没事，机会多的是呢，到时候再来。这个我们印尼话就叫哈林，Stasiun Halim。看他们都在上面那边上班呢，工作，看着很危险，但是不过他们都有弄那个线的。它呢是印度尼西亚雅加达和第4大城市万隆连接起来的，也是东南亚的首条高速铁路啊，也是咱们这“一带一路”啊倡议的啊和中印就是2国合作的标志性项目啊，也是中国高铁首次全系统、全要素、全产业链在海外落地的高铁铁路项目。它这个，如果你从雅加达到万隆的话，大概呢开车需要3个多小时，这还是在不堵车的情况下。如果坐上高铁的话呢，只需要40分钟就可以呢完全的到达，在这2座城市之间穿梭。在我们印度尼西亚这边也是终于有中国建成高铁的了，然后最高的就是最快的是350吗？350公里是吗？现在呢已经提速到380公里了。哦，你在中国坐这个高铁感觉有什么体验吗？反正就是快也安全，也特别的稳定，对，也舒适，是吗？反正特别方便吧，如果有这个高铁的话。对，我们也希望呢，印度尼西亚你们这里呢，也会全面铺设这个中国的铁路，包括呢来回2大城市之间的穿梭了，是吧？都特别方便的。你们这里的话，应该堵车也很严重的。对，如果有这个了，就不用走高速了，或者是
前面。我看他们说从雅加达到万隆，如果开车的话，说是3个小时，说如果堵车的话呢，你早上是9点出门，下午4点才能到达万隆。那是堵车堵的吧？对，所以说确实是嘛，有这个方便多了。再带大家看一眼啊，我们就要走了，只能看到这里啊，不能看到他的车。不能进去，我们也是很遗憾的。对呀，那没办法，你看你怎么进去啊？人家都在工作，如果有什么危险，那谁担责呀？这里的门口呢也有交警在查这个，对，不让人进来，一不般的人能随便人进。对，我们是给人家说了以后才进来的。对，所以呢，今天的视频也只能说拍到这里了啊，我们也尽力了。希望大家呢给我们点点赞啊！我们来这里一趟不容易啊，我们来这里一趟大概坐了2个多小时的车啊，堵车特别的严重。对，然后我们在雅加达那边多待了1天，就是为了想给大家看一下，这个高铁站。还有呢，就是说呢，如果大家支持咱们中国的项目的啊，大家给我记得点个赞啊！这是咱们关注啊，中国的啊，中国标准按中国技术来制造的啊，雅万高铁。哈利姆车站，雅加达的首发站。